欢迎您收看今天的产业劲爆，我是张东旭，马上带您看到今天的产业动态。台积电南京厂开幕，2020年月产量达20000片。台积院公布制造业景气灯号，联四科黄蓝灯。联发科拼5G 和 AI， 携手台湾的科技部，三年投入超过4亿新台币。台北国际自行车展登场，族群股价两样情。接着关心金融股市行情。美股昨天大涨超过400点，激励了亚洲股市反弹。台股今天以9588.86点开盘后，在全指股带动下，盘中一度大涨了超过200点，重新站回5日线。加权指数冲上了9700点，包括大力光、台积电、鸿海、台塑集团和金融类股，今天早盘都同步走扬。分析认为，空方的气焰仍然没有完全消退，上档有卖压压力，落底的讯号目前也不明显。建议投资人还是要谨慎保守。接下来请看今天的财经一百秒。中国国家统计局31日公布，中国10月官方制造业采购经理人指数为50.2，比上个月下滑0.6个百分点。中国10月官方非制造业 PMI 53.9，比上个月下滑1个百分点。美国商务部以维护国家安全为由，宣布将中国晶片业者福建晋华列入出口管制实体清单。韩国晶片股周二应声大涨 ，SK 海力士股价跃升2.1%，三星电子劲扬2.3%。美国运动品生产商 Under Armour 公布第三季调整后每股纯益，将近是分析师预估的2倍，股价应声飙涨28%，创13年来最大涨幅，给台厂如虹、巨阳带来利多。台湾历年来最大型的以 5G 与 AI 为主题的产学合作计划，大厂联发科与科技部三年来共同投入超过4亿元，携手台青交、台科大等35位教授一起研究和 5G 与 AI 相关的题目，发表超过200篇期刊会议论文，申请国际专利69件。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台北国际自行车展今天盛大开展，台湾具有竞争力的产业供应链和产业聚落，让国际自行车展成为引领产业发展趋势的重要国际平台。而外界也高度的关注美中贸易战对产业的影响。台湾自行车大厂直言，在高额的关税下，不可能在中国大陆生产外销美国，会将高阶的产线移回台湾。碳纤维的这个 rim 两个就要超过美金2000块了。台湾自行车大厂巨大董座亲自介绍旗下高阶车款。近年来电动车蔚为潮流，台湾两大自行车厂美利达以及巨大都展示了旗下最新电动自行车，看好未来商机发展。我们在这个电动车方面的努力，我们已经超过30年。以我们整个集团的话，电动车未来一定能够达到40-50%，应该是没有问题的。未来10年，我们更迈向新的电动自行车的蓝海，蓝海到来。研发创新是自行车产业关键 DNA， 更是国际征战上不可或缺的基石。台湾素有自行车王国的美誉，电动自行车出口年成长50%，中高阶自行车出口全球市占29.31%。台湾自行车整车出口平均单价已达658美元，反映台湾自行车产业在国际的竞争力。因应美中贸易战，台湾厂商调整布局，纷纷将欧美高阶产品移回台湾。本来的这个关税以外，再加上25%，所以这个也就是等于在中国生产自行车输出到美国是不可能的。当然我们会先回到台湾，台湾一定越来越重要，因为它的高端的东西都在这边生产。以台湾作为重要生产据点，今年台北国际自行车展一大特色就是结合智慧装置搭配物联网。今年台北国际自行车展共吸引1150家厂商参展，台湾具竞争力的产业供应链以及产业聚落，让国际自行车展成为引领产业发展趋势的重要国际平台。2018台北国际自行车展正式开幕。新唐人亚太电视胡宗翰、张元廷，台湾台北采访报道。接着带您看到今天的国际重要财经报纸讯息。彭博社：全球股市震荡扩大，高盛看好黄金后续走势。金融时报：
通用电器第三季巨额亏损达220亿美元，大幅调降每股的配息到1美分，股价重挫。华尔街日报，川普受访表示将终止境内非公民新生儿的美国公民权。日本经济新闻， Sony 盈利8700亿日元，游戏和半导体产业占大宗。带您看到，以连接器和线束模组起家的台湾电子厂商，10年前就以无线照明作为研发的目标，透过光来实现健康的光环境，包括办公室、居家照明等空间运用，都能够看到研发的成果，为台湾开创了新的光环境。你要出门的时候，你可以按一个开关，把它关键，把所有的室内的灯光都是把它切关。透过无线装置操控家里的每一盏灯，有8个情境，5个回路可以选择，像是层板灯的亮度，或是单一盏灯的照明，都能随着使用者的心境调整。推广智慧建筑的台中市建筑经营协会理事长、建设公司总经理刘明宗提倡光计划，导入智慧无线灯具装置，增添生活美感，还能为大楼节省能源。光的东西，其实它运用范围会越来越广，包括它会运用到所有的管理上面去，然后一栋大楼内有可能你当运用迄个光吼去做管理。我在想，不会只有省70%，因为我即马用这大部分是一伏特尔，你讲你若无透过这系统来用，大概你必须要3伏特吧。所以其实伫这个部分你就知道差了差几倍去啊。智慧照明系统也可以用在停车场，透过联动的方式，灯就会被唤醒。那么当人或是车定位的时候呢，灯的亮度就会自动降到剩下30%。借由自动感测调光系统，利用自动感知控制，使用人体红外线感测装置进行照明的点灭控制，在车辆行进时保持80%的亮度，能够精准控制，是台湾连接器及线束模组起家的业者。董事长赖炳元将多年在电子产业经验跨领域投入智慧照明系统，并以无线照明作为品牌的研究开发，更累计超过20项专利认证。从电源开始包括灯具我们都是自行来制作哈，所以我们在研发过程里面，我们需要把电源的这些联动的产生的一些讯号的稳定度，我们都会有严格的来做审核避免说因为整个智慧化产生的一个系统上的宕机或是系统上的不稳定，这个就是我们智慧照明系统比较属于关键性的一个重点。还要经过80伏特到260伏特的电压测试，达到稳定状态才算通过。就连自家办公室也使用这套系统。赖炳元说，借由智慧节能，也就是昼光调节，来根据太阳光线或附近灯具光线的强弱，自动调降靠窗灯具亮度，达到节能。最重要的是给员工舒适的办公照明，进而实现健康节能光环境的目标。我们每个钟头它会配合这个外界的这个色温环境去调整内部的色温环境，所以我们这个是符合自然天光的一个系统，完全是符合人性的生理时钟。所以在这种环境的工作的前提之下呢，员工呢他可以很舒适的把一天的工作很有效率的去完成。照明不再只是单一颜色，更结合亮度节能处理、无线通讯、持续控制和数据分析等整套系统。赖炳元更注重人的使用，结合人因照明，像是商业空间、居家客餐厅、饭店房间、迷你剧院及大楼企业会议室等空间运用广泛，也因此成为侨委会、工业局等单位指定观摩的企业之一。真的可以做太多了，所以我觉得他们今天给我们看的只是一部分，再过10年、5年、2年都不知道他们能做多少，很开心有这个机会这样子。这10年来，我们一直在投入智慧照明系统，整合了电源、整合灯具的这样的一个，应该是一个创造者啦。尤其在人才方面，因智慧无线照明别于传统照明，需要软体、硬体和韧体团队，还要与建筑设计做配合，满足客制需求。
透过无线城市群组规划、省区拉讯号线等安装，三天就能做好，较传统安装缩短10倍，但都是庞大人力、财力、物力换来的成果，还有考验中小企业的外在因素。尽管如此，赖秉源从未放弃照明这条路。只要是对人有帮助的，在我个人的使命里面，在公司的获利允许范围内呢，我已经是无怨无悔，一直投入培养更多的这样的一个智慧工程人才团队，包括从研发设计制造到整个安装设计到整个的一个现场规划这个都是一个需要时间来培养的啦。我想目前在人力资源上这一块是整个市场比较欠缺的一块。在人才紧凑的情况下，赖秉源也担负起培育人才的角色，率领团队开发新的光环境，也协助把传统灯具改造成智慧灯具，一步一步的将新的照明方式带给更多人。接着带你看到明天11月1号周四有哪些重要的财经活动。美国公布10月 ISM 制造业指数，日本公布10月制造业 PMI 指数，台湾的新公司法上路，台湾大 TPKKY 的法说会。感谢您收看今天的产业劲报，我是张东旭，明天再见。